我现在和仔仔送老板去飞机，他回长沙了，然后现在才回去，大概9点半就开播啊，知道一下，不好意思。我还在坐上，打算等一下回去直播，但是来不及回家。我们灯牌直播，兄弟们。对，把老头送走了，很自由的，哈哈哈哈。明天就去玩，现在还在坐上。现在去哪？我们现在就回家，刚刚回了一半了，然后我忘了包在那边就放的，然后要返回拿包，时间赶不上回去直播，所以先开10分钟就到家了。老板好，吃的么好，对。我想等一下回家开播，但是来不及，怕你们又怕你们说我直到1分钟发个红包，那我就没米了。没有，我还有仔仔。Hello， 好丑，仔仔。Hello。老头还是有用吧？对，老头现在感觉有用了。我不想直播，然后就给老头直播。现在没人帮我直播，我要自己直播。我要自己直播。老头去长沙了，现在是回长沙，不是我刚刚送老板回去飞机场。然后，那个老板他老头先回去了，我现在的话，护照还没拿到，还不能走去哪里，飞机什么都不能去，只能开车吧。我们过几天的话，就超哥开车带我们出去三亚玩。只能在海南的，只能在海南。没礼貌，有病吧？干什么你没礼貌？骂你的吗？还没骂你啊？真的是。老头走了，云云去游了，万岁！对他们还拿我护照，大浪哥大概。4月6号才能拿到。仙仙还没来呢，仙仙要现在的话还没办下来。今天是星期5了，星期6、星期天他们休息，星期1可能有结果吧。晕不晕车？因为我没有带那个。看我还像看风景，还有鱼哥啊，老头有低保，老头有低保啊，低保就是退休工资，就是60岁的老头。但是这个老头没低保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是有存款，有存款多就可以了。啊？有存款多就可以了。对。看我
我手机我拿不稳定，它外面的话我拿稳定一点。没地保，你养我哪里有米养它？自己吧，自己吃饭自己吧。没有米了就回家看说爸妈吧，我没米，好不？海南还可以，就是不热也不冷，但是只是下雨每天都下雨，气得烦死了，不能去哪里。仔仔有存款，小富婆。他们说你有存款，小富婆哎。没有，他如果没有存款的话，他有很多环境的。仔仔有很多环境的。他每次去外面的话，去逛街的话，第一店就是去看环境。去看环境的话。就买，来才下雨的，云来是云来，这些的真的是 I love you 云。现在是梅雨季节嘛，全国很多地方都下雨，对。你晕不晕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晕了，在5分钟吧就到家了。我想。这个是雨节，不是节，这个怎么讲？菊节什么？季节。雨季。南方下雨，北方不下。北方的话是北方。哦，我们这里是北方还是南方的？我们这里是北方吧？南方。我们这里是南方。不好意思，到家了，还睡什么？快点，到了，拜拜，大哥，拜拜，注意安全，超哥，对，好，到家了，好，明天见，OK，哎，哦，到家了，风中有朵雨做的云。我这里是北方，今天18度，哇，那也挺冷的哎。海南是三烧，是中国最南的地方啊。对吧？然后你刚刚还说这里是北方，因为这里的按照我们那边北方，按照自己很近河内金花什么的，我们那边的话叫北方，所以我还想，那这里肯定也是北方，我这样的想。不知道呀，不好意思哦。去不了上沙吗？哪里？三沙。三沙是哪里？找一下吧。这个好黑，回去就不飞了。拍，头痛啊！为什么我这个这么模糊？咋。怎么拿我衣服擦？好模糊啊！为什么？手机坏了。三沙是三亚好玩。三亚后天去。对啊，三亚还是上沙的？三沙也有。上沙也有。新开的上沙市。新开的上沙市。哦，他们说，不是我乱读好不？没有去三沙。三沙在海南，上沙在海南，三亚也在海南。我三沙牛逼。啊？三沙牛逼？什么意思啊？去天涯海，喂，这么多。三沙。中海、中沙、南沙、西沙。都
是在海南的吗？云，我在你后面，我信你个鬼！上是哦，不要了，好的花开哥，仔在地里也对，因为中国太大了，不是每个地方都知道，对吧？都是在海南的哦。好的呢，我们马上回到家了，等一下啊。